嗨，我是小海，期待已久的西班牙旅行终于启程了。巴塞罗那，我们只去了两天。我们从卡莱拉坐 bus 50分钟到巴塞罗那，当天来回。西班牙兴许是没有参加二战，大概是欧洲百年以上建筑幸存下来最多的国家。它曾经的辉煌，从巴塞罗那连绵的精致雕琢工艺的建筑楼可见一斑。如今的巴塞罗那依然是个热情洋溢的浪漫城市，走在车水马龙的街道，看着熙熙攘攘的人群，追逐着中心广场闲庭信步的鸽子，仰望着冲上云霄的 Sagrada Familia 宏伟教堂，穿梭在楼宇间小巷的特色店铺，也惊叹着映入眼帘一副又一副古典精美的能工巧匠手下细腻的建筑艺术品，我们的心也跟着一起热烈的自由翱翔。二游巴塞罗那，我们观赏了坎学门、大教堂和公园里充满西班牙特色精致的建筑，美不胜收。西班牙的美食，我们住的酒店房间比较简洁朴实，但早餐很丰盛。名字的 Daniel 还订了自助晚餐，超级赞，感觉五星级的水准，性价比高得离谱。每天菜品不同，十几天下来很少有重样的，烹饪方法也会翻花样，味道很不错，有大虾、三文鱼、蛏子、鱿鱼等海鲜，还有牛肉、羊排、烤鸡和各式蔬菜。晚上8点开饭，我们一般从8点吃到9点。对于我们在挪威这样一个食物品种相对比较匮乏的国家待了2年多之后，感觉这就是盛宴了。晚餐除了主食，每天有不同的蛋糕、布丁等各式甜点，以及各式水果和冰淇淋。甜品区还有不少零巧克力块。Daniel 和笑一般要吃2-3轮。平时戒糖、限碳水的我，也经不住诱惑吃起了甜品，但感觉裙子的腰越来越紧，每天吃得爆撑。有罪恶感。但有说我们回到挪威后站到体重秤上可能会 heartbroken。 最后几天我终于忍住不再吃一块蛋糕，不吃冰淇淋，只吃一小盘樱桃或蟠桃。所以平日我们只需要觅食解决午餐。第一天我们品尝了著名的西班牙海鲜饭，还不期而遇了笑笑心心念的毛豆。挪威只有冰冻的毛豆，西班牙海鲜很多，价格也比较划算。有一天午餐点了一个烤虾，8只，满满一盘，是4.5欧，可能是我此生吃到的最大的虾。我和笑share一份就吃饱了，因为早餐和晚餐都有点暴食，我后来午餐只吃有少许鸡肉或鱼肉的蔬菜色拉。在巴塞罗那的那2顿午餐和卡莱拉的最后一顿午餐， Daniel 很体贴地带我们去中餐厅吃中餐。西班牙的经济和文化风俗。西班牙是文艺复兴时期欧洲最强大的国家。17世纪下半叶，哈布斯堡皇室腐败的统治最终导致了帝国的衰落。从16世纪起，西班牙的美洲殖民运动将西班牙语带到了美洲和西属东印度群岛，
除了发源地西班牙之外，西班牙语使用者还主要集中在拉丁美洲国家，有5亿人使用，仅次于汉语。World Population Review 统计预测，西班牙2022年人口4672万，人均 GDP 39121美元，列世界39位。西班牙的气候和资源使得农业发达，食物丰富。挪威的很多蔬菜和水果都是从西班牙进口。西班牙各地拥有五花八门的文化表现，如凯尔特传统与举世有名的料理和建筑。西班牙在欧洲和世界上是非常著名的旅游胜地，有着很舒服的地中海气候，并且阳光充足，是很多旅行者的度假天堂。世界经济论坛 WEF 每两年公布一次全球旅游和观光竞争力报告，2015年西班牙首次登上全球最具旅游竞争力国家的冠军宝座。而西班牙人们的工作和生活方式也许受气候影响很有特色，不少人们午餐后会休息好几个小时，然后傍晚继续工作。比如博物馆开放时间是傍晚18点到21点，有一家自行车店开门时间是下午16点到20点，酒店晚餐时间是20点到22点。以前在英国读博时，有听西班牙同学说，他们习惯晚上9点吃晚饭，当时觉得很惊讶，这不是天天夜宵吗？购物、娱乐、物价。卡莱拉小镇不像大城市，中国游客极少，但发现有好几家店铺是中国人开的，有两家餐厅，有一家饰品店，进货基本是国产。头饰价格在1到3欧，耳钉5到10欧不等，项链10欧以上，跟巴塞罗那的中国饰品店差不多。还有一家是温州人开的服装店，据说是意大利进货，但加工厂的工人是中国人。笑买到了两条仙气飘飘的连衣裙和上衣，白裙穿着像希腊女神，从30欧降到12欧，非常划算。绿裙摇曳拖地，婀娜多姿，像花仙子，是 Daniel 火眼金睛挑选的，笑很喜欢，25欧也不贵。笑兴许是长大了，最近对饰品甚至对香水充满兴趣，但面对琳琅满目的款式陷入了选择困难症。笑对 Daniel 的品味充满了信任，让 Daniel 帮他选，咨询 Daniel 的意见，最后在 Daniel 的建议下买到了一根项链、两根手链、一个戒指，小丫头心满意足。最后我们还买了几个卡莱拉的杯子等纪念品。在巴塞罗那，笑提出去 shopping mall 看看香水，在 Daniel 的带领下，笑主动问询店员有没有天然花香味的香水，店员把好几款香水喷在不同的纸片上让笑笑闻。我不是个精致女人，几乎没怎么用过香水，不太懂，也不太习惯香水味。 Daniel 和笑却讨论得津津有味，笑第一次闻香试香，也了解到名牌香水不菲的价格。Daniel和笑每天必吃冰淇淋或雪糕，街边的小店3欧左右一根。Daniel和笑去超市买到一盒4根，总价不到3欧。还有一天，居然在一家大超市买到一盒6根巨无霸巧克力和华夫饼雪糕，只要2.1欧，真的比国内还便宜。小镇的水果店里看到樱桃每公斤2.89欧。黄桃只要0.99欧，蟠桃1.49欧，比巴塞罗那明显便宜。午餐我们每天大概花5到10欧就吃得比较落胃。有一天下午 Daniel 带着我们去打保龄球，每人4.5欧，虽然我们都很菜鸟，但玩得不亦乐乎。比起挪威，西班牙的物价真的很让人惊喜。
I think it was more those. Oh, bigger. 温馨时刻 ，Daniel 教笑笑如何看地图识别路标和方位，找到酒店的路。笑得到要领后，一路带领着我们顺利回到酒店。海边散步，放风筝。母女俩比身高，父女俩比扳手腕。Still cannot. 我不要。